是2018年跨年演唱会。其实对于迪丽热巴加盟哪个卫视，跨年一直是备受关注，而现在正式官宣了，那么网友们表示要开始锁定频道了。无独有偶，今日蛮荒搜神记官博也公布爱豆迪丽热巴的好消息。官博不但放出迪丽热巴录歌时的花絮图以及主题曲赴一场生命的冒险海报，且重点就是迪丽热巴现唱主题曲将于12月15日正式上线。众所周知，蛮荒搜神记已经早早宣布迪丽热巴将要唱其主题曲，可迟迟都没有上映，粉丝们只能每天各种花式催歌，而官博只能屈服于粉丝们对迪丽热巴爱的力量上。迪丽热巴穿着白色 T 恤，一身简约百搭，扑面而来的清新感，时尚而又不失大方，非常的漂亮。迪丽热巴果然就是一个与众不同，只是超级喜欢夏天的女孩。迪丽热巴戴着耳机，正在录音棚认真的录制歌曲，只是歌词可能距离迪丽热巴有点远，让迪丽热巴灵动的大眼睛眯起来了，但迪丽热巴认真的侧脸让人忍不住舔屏了。在灯的照耀下，迪丽热巴甜美的笑容就像是天使一样治愈人心，给人以力量，而录制时更是与别人眼神交流，给予镜头一个正面照，非常的单纯可爱了。其实粉丝们对于迪丽热巴的现场是怀着巨大的期待，毕竟迪丽热巴是来自于新疆乌鲁木齐，一个让人多彩才艺的地方，且在节目中咱们早就见识到迪丽热巴舞蹈的功底和其他的才能，而迪丽热巴录制歌曲是重回歌坛。